伟伦哦，你是伟伦哈？哦，我是啊。我是平爱因姐姐啦，啊，坐较过去的啦。我唔捌听过伊讲伊有姐姐呢。啊，当然啦，我比伊较水，因当然捌讲过我，我是因堂姐。啊，你？哦，你有咧深蹲吼？ 哎呦喂啊！你有你个会计哦，还是内底有洗衣板？拢无啦。嗯，平爱甲我讲了，拢无唔对啦。啊是讲吼，我唔知是要安怎甲你讲啦。这小爱讲伊哦，考虑了真久。伊讲吼，雷哥则是平爱挖苦的对象啦。啊，伊要叫我甲你讲。 伊以后外国甲你见面啊啦，哈！啊伊嘛感觉真失礼啦，啊伊讲吼，伊讲你拢介意成熟的女人呐，啊讲要甲她介绍互你啦，哎呦喂啊，互你无缝接轨啦，哎，姐，你唔好安尼啦，你这囡仔头真歹用呢，那也无好啦。 咩安尼啦？诶，平爱吼，伊拢甲你当作是迄落下班的消遣，我袂啊，我足用的，我规工拢是你的啦，我足用的啦。姐，咩安尼啦？安尼无好啦。你真用，伊拢有咧练咯。好啦。诶，啊，你拢去度练的啦？咩安尼啦？哎呦！啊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我是平爱因阿兄啦。 我想讲，我办查某就水的，你会挡袂牢，想袂到你哦，心意阁遮坚定哦。对平爱，我是足坚定的。是真的吗？嗯。唉，阮知影你甲平爱有咧交往啦，啊，阮大家是拢足烦恼的啦。啊，平爱哦，过去谈过足侪恋爱，啊，受过足侪伤的，阮拢想讲哦，伊爱找一个查甫人啊，好好啊安定落来。 啊！你甲平爱年纪阁差遮济，啊！即摆雷哥出现啊，伊哦和平爱的哦，是绝对你无法度比的啦。啊！阮大家规家哦，拢嘛投雷哥一票。若是你哦，是一个捌代志的查甫人，你应该爱知影啦。与其占有一个女人，不能给她保障，还不如让她拥有真实的幸福，你着祝福伊啦。 苏小姐，这是我的位呢。是雷哥派过来的，这间办公室即马是我的哦。好处拢予你提起啊，想较开的。我要找董事长。董事长在开会，啥物人拢袂使入去。就算是我，特别是你。 小姐，拉链没拉好。